哟罗罗罗罗，哟罗罗罗罗，潮涨皆四海，潮落是故乡，心跳随潮汐，石头说欢迎。老故事里，新朋友来，买张回家，在沉重的耳旁。加入芒果 TV 会员，抢先看正片，尊享客栈加时营业等精彩衍生。线下直通节目现场，线上爽看热门剧综，超多权益。上芒果 TV 搜超品俱乐部，芒果离你更进一步。上芒果 TV 搜索芒果勋章馆，完成客栈任务，收集独家勋章，升级 V9会员，赢更多惊喜权益。蓝色是忧郁而漂泊的你，写信告诉我，今夜还是什么颜色？是谁？开门！还都有劲儿啊，咱俩。你说啥？我这还他妈有劲儿了，真的服了我。你要不要先卸妆？你卸妆还是洗澡？你去洗澡，我在外边卸妆，然后你洗完我洗。行，那我先去洗。天呐，太困了，我也困，我也神志不清了。你们也太牛了，真的。明天见。明天见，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晚安。有没有人喜欢吃甜点？晚上我给大家做一个提拉米苏。那啥，你的学校组织大家吃午饭没？就做上午的包子呀那些东西。你要做饭吗？热包子，中午只有包子。这个千片也能蒸，蒸一下。这个好吃，这个能蒸，给它弄一下就行。就是给它切一片一片，然后把它摆好，然后放点那个豆豉一蒸就行。豆豉。对。所以你也做饭吗？我做啊，我是副主厨。哦，一看他切东西就知道有点东西。豆豉。哦，这是厨房。对，进来玩。前面还有爆米花。OK。刀工不错呀。山东大厨。可以。好了吧？哎，有半个小时呢。半个小时？他不是10分钟吗？不是，正常15分钟可以。正常15分钟不行吗？正常来说的话，15分钟就行，但是正常的话，正常来说15分钟应该不行吧？这不是都可以吃了吗？好了呀。我看你打开，我看哦，这里。你尝一个。你尝一个，你说的15分钟。好好好。所有剪刀布来，输的尝。来。哦，我不能尝。这门是猪肉是吧？猪肉。剪刀碎布，剪刀碎布，就是。
我建议再争一下。快点是。切的薄应该可以。是吧？没问题。没问题。嗯，齁咸。咸啊，对对，很咸啊。那其实应该用水煮一下。还行，其实。你像馒头包子嘛，那就把肠端出来吧。我觉得可以把肠搬出来了。这个汁儿收的越浓越咸。对，这行不行啊？我怕哇翻掉。哇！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给它端过来嘞？对呀。哎，好，放馒头没。了，馒头直接放上面。对，平时自己在家也会做饭。他说他做饭好吃。菲菲姐感觉也会在家，就是他很会做饭。看得出来， 3个都很，包括她吗？包括他。不会，会啊，他做饭好吃的。你为什么上次没吃我炒腊肉啊？我家哦，吃了。他做饭，他第一次那个炒鸡的时候，我们听说了一件事情，他那个调料是这样摆的。肥排。我跟你说，他炒菜就非常的胆战心惊，让人惊心动魄，会觉得这个菜难吃到爆。但是结果是好的，但结果会让人非常的有意外，说还可以。可以哇！炒那个土豆丝跟妈妈打了15分钟的电话，才把那个土豆丝搞半天才炒出来。但我现在不用打电话，我可以炒出来。可以了哈。我们去看一下午饭做的咋样了？看看我们厨房。哇，这个看着就香。上总，你要不要煎点午餐肉啊？哎，也可以啊，我其实做饭还可以。哦，来看看志胜做饭。哎，别把头伸进去。哎，小心！开火呀！我来。头上好吓人，这火很大，这火巨大。你要干什么？这是没事姐。还有2天了，你干什么？就是它一下就会冲很高，这个锅会烧干。你要多大火？很小的小火。很小。来，我来。你先把火。我能用那个弄吗？不行，这蒸馒头不能用这个。这一下蒸开了，馒头蒸化了，对吧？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我觉得。我去拿出去。我明白。它放不开你的爱。这个是不是也能吃？油呢？哎，盛子，以防我和姐把这首歌唱很难听，当我们在上面唱的时候，我在下边跟着喝。带节奏，你要唱，让大家挥起你们的双手。我们会会的。会的，跟着唱。放心吧。我甚至可以跟你们一块儿在下边跟你们合唱，好，让顾客只能听到我唱的。今日特调是斑斓奶茶，还有什么？还有那个什么落日，什么落日，他为啥突然过来骂我们一人一声弱智？不是弱智，落日，海边落日，这是弱智。海边落日，海边落日，还有一个什么理智派生活，理智派生活，理智派生活，海边落日，理智派生活，理智派生活，海边落日，太好笑了。理智派生啥叫啥？海边落日，理智派生活。他叫什么名字？小薇，他叫什么名字？高是，还有一个呢，别说。你看小薇好记，小张，小张，小薇，小刚，小刚，一种那种上了年纪的叫法，记不住，叫我妈经常说啊，小王，小王。王姐，小沈、小王，然后那个威哥、张哥、高哥。哎，你猜他们3个男的谁最爱哭？他 ？No， 那就是他。为什么你俩都猜他呢？对啊，那还我啊？看起来可能情绪是有点敏感的，对，饱满的，饱满的。恭喜2位答对了，真的？对。他是我们生命远洋第2位水奏的男人，他而且哭是4行泪的那种，在前面2篇。没事，
跟你讲，这种情感很丰富。他可厉害，他们都唱歌唱的可好了。哇，他是原创歌手。哎，那首歌你肯定听过。那个叫什么？它只是经过，并没有停留。这首歌你写的啊？这是我跟我朋友一起。但好像很抒情一样。对，抒情，对，所以他敏感嘛。对他敏感，爱哭，爱哭。戴着眼镜是他的保护色，小懂吧？照镜子。那些年轻男孩的耍帅。哎，男生是不是很喜欢照镜子，然后搓自己的刘海，然后有没有？男生喜欢那种搓那种。会有吗？会有吗？我确实我会这样。智胜也会吗？我不会，因为我一般不耍酷。你直接被打一下，捏刘海。你要不要回鸡尾酒？你看，男生都很。为什么？晕碳区，我晕碳了。晕了，别玩。玩？老板叫我们的时候，我们随叫随到。我把手机开声音吧，开呗，免得他打电话我听不见。姐，我们来一起合一下那首歌。好。忽然之间。你先开始，我先开始。都行。那你先开始。行。因为我总是进不着调，行，不知道怎么进。忽然之间，天昏地暗，世界间可以是感觉都没有。我唱吗？我想起了你，再想到自己，我为什么总在非常脆弱的时候怀念你？一起。我明白，太放不开你的爱，的熟悉的关怀，分不开。相遇分手还是被爱，而现在就算时间都停摆，就算像尘埃分不开，我们也许反而更相信爱。完美，太完美了，唱太好听了，太棒了，这是最好的。走，一起走。我明白，越熟悉你的关怀，分不开，像绿色是爱还是被爱，而现在，就算生命都停摆，就算生命像尘埃，分不开，我们也许反而更相信爱。再来一遍吗？行，再排一遍，再来一遍。走吧，咱几个开个会。现在吗？爷，去哪？楼上吗？走。所有人吗？不，我们六个，走，我们六个。开会，开会。我也要开吗？你是我们6个中的一个。你是客栈管家吗？兰姐呢？兰姐回去换。那要不我们回去找兰姐去客厅开一下。走。正好。他们就不想发现了。啊，就你们开会啊？就我们开会。对，大家自辩一下，我们细对一下下文内容。然后马上就来给找大家。绳子，帮我拿一下。去。30秒还不够走过去呢。去宿舍开吗？宿舍吧，兰姐正好在宿舍。哎，可以还给我了。我刚想说，人就没有一点拿回去的自己要拿回去的意思吧？啥呀？
没有，他让我给他拿咖啡，然后他把包收拾一下，收拾完包之后很自然的，我这就一点没有要拿回去的意思吗？想喝的时候就会找你要。这事儿，咖啡。助理，这个到底叫啥叶子呀？好凶啊！没有你凶。你看有时候真不怪我，不是，何老师，何老师，我求求你，脱口而出了。请苍天，请苍天变中间。哎，以后我把想对你说的话都说给自己听，你就会觉得说没有我你不要凶。对自己这么不好，你不要这么对自己。兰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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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咱又回来啦。下午2点到2点半，客人就会进场。好，然后每个部门呢分工明确一点，对吧？管特调的、餐车的，然后还有活动的。因为我就是2点过后我就去那边了，就客栈这边我应该就一下午都过不来了。就是大家分工明确一点。会有一个手环，到时候手环我给你。OK， 1分钱买那个手环，然后就入场的所有东西都免费了。哦，就我接待他们，先让他们花1分钱，就在我前台碰那个对，碰完了你就把那个手环给他们。OK， 然后那个手环之后就随意了，就是有手环的就今天我们的这个活动的嘉宾了。然后那个看看群里面，我说轮到谁彩排，你叫他一声。OK， 行，大概就这样，没别的了。好，开整吧，来吧，朋友们，来走了，开干，兄弟们，来加个油，加油，加油，海边音乐派对，走 ，Let's go， 来吧，搞起来。谁负责麦克风的？提示器是哪个老师负责的？喂 ，OK，Hello， 又见面了，吃冰淇淋，要不要吃冰淇淋？快来，手环，来吧。谁要来没呀？离开以后怎么顺呢？就说那第一位登场的是我们第一次来客栈的好朋友啊，接下来让我们把时间交给他。俊豪，你准备一下。到我了吗？我要先走过去看看。行，你也走过去也行。我走过去看看。来了，俊豪来了。这点儿卡得准吧？相当可以。哎，我是开场是吧？对。OK， 我觉得你这首歌挺适合开场的，上来先热闹一下，炸一下。好嘞。然后我们之后就晚上上台的时候，就是戴耳返拿麦都在这个位置 ，DJ 台旁边。然后上来过可能会有一个自我介绍和 talking 一下，简单 coding 一下，介绍一下自己的作品，然后就可以唱了。然后你自己 Q DJ 也好，还是我们给我个手势，我 Q DJ 都行。可以，好吧。是到时候我们是开录了我再带，还是我提前带好？反正前面一会也会有热场和主持人的环节，我觉得你到了就是慢慢的在这儿待都来得及，不着急。Lambo。总是记忆是在他们住你 boy， 留着记忆在我后听到属于你的 noise。现在这方向没有重来的机会，还是放手一步步的被人 make a choice。我觉得差不多了。OK， 试一下音乐。那个各种参数都记一下啊。那个申光台老师那边也记住了啊，这首歌 Lambo。别的没有啥了吧？没啥。OK， 好吧，菩萨来吧，来吧。下一首歌那个海边探戈准备一下，我先通知一下那个谁来。来吧。喂，这个有送耳朵吗？没有啊。耳返，没有。王启明的耳返，你这个完全送给我了，你的声音全在我耳朵里。还有你这个耳返上面有号吗？这个是1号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对，1号。1号耳返，检查一下。麦克风啊。哎，你卡呀？哎，这儿，贴这儿。这是2号。2号麦克风开一下，然后耳返调试一下。来吧。OK， 然后我们3个聚齐了，然后还有一首歌，就这个环境确实已经唱了很多遍了，但是还是这个有感而发，不得不唱。海边探戈 DJ 卓大 B。Check it，all right， 会唱的一起好吗？
咋的嘛？全刷嘛！来，3、2、1 ，Let's go！带你出去到南方，然后一起去海边。还在吹干你的头发，让我亲吻你香肩。Baby don't worry， 看着你的眼睛，一不小心动了情。Alright， 你的笑容让我心旷神怡。1、2、3， 月光下跳舞，轻的招呼。Baby I love you，Baby I love。See we score，See we score。OK， 谢谢大家。好，我们结束。结束，那边还一下麦克风那耳返吧。下一首歌《十亿》。怎么会忘了情，让我丢了你，傻傻的还以为能够在一起。你在哪里？是否受委屈？对爱的情谊，等到冰雪有笑容，能否再次拥入怀中？蝴蝶时间在某一天，你走出我梦里面，所有想念被成全，不再是后有我陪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大家一起来 ！Alright， 快乐是 Olay， 快乐是 Olay， 笑容是最最珍贵，金钱最对味。Let's go！ 有什么需要调整的吗？外面听得清晰吗？清晰的，外面清晰的。OK。没问题的，这儿听。OK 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庆哥，我好像不用耳返，不需要耳返是吧？对，行。我今天晚上如果非要唱，不是自取其辱吗？不会呢，姐。呀，因为你的嗓音是在这里面最特别的。那就是听到他们唱歌是你的荣幸，不是？他们听到你唱歌是他们的荣幸。我听到他们唱歌，我非常的荣幸。我今天只能用我们客栈的最高里跪着对着听，然后在那听。谁来在台底下欣赏？听说那座小镇四季如春，那台戏剧落满泪痕，那家人是电话门，声与声被纠困，写字楼看黄昏，兴奋的灵魂只几千几分。等下一次酒局我就转身，下次加班抒发不分，下次一定能脱困。从清晨到夜深，从热忱到生存，化身这时代的滚滚沉沦，发自心声，放纵去爱去沉沦，此时此刻做最自由灵魂，别等时针转过青春才追问，为何没来得及爱一个人。唱的真好啊！可以啊。 OK 吗？是要耳返还是不要耳返？带吧，我要。要一个耳返啊！好，记一下啊。来吧，忽然之间。我实在唱不下去。咱俩先凉一场，看晚上要不要坐还站着。好。忽然之间，好好听啊！天昏地暗，世界可以怎么有原唱？我还以为我怎么唱这么好听。我想起了你，再想到自己，
我为什么总在非常脆弱的时候怀念你？垫的那个要浅一点吗？我明白，太放不开你的爱，太熟悉你的关怀，分不开，想你算是安慰还是悲哀？而现在，就算时针都停摆，就算生命像尘埃，分不开，我们也许反而更相信爱。OK 的啊 OK 了 ，OK， 继续，继续，继续，可以了吧？行，能行，可以。继续啊！继续唱完啊！唱完。还是你想留力气给晚上？还是你想留力气给晚上？就这样就 OK 了。可以。OK 啊 ，OK， 没问题啊，没有要调的啊。不用调，我不懂啊。调啥？还调吗？那个电的声音你们觉得大不大？还行，我听着。我们在外面听其实也还行。还行还行。啊，我们在外面听其实也还行，就是没那么明显，你们的声音都能听到。行。行吧。我俩唱挺好，我觉得。我感觉这个音响好，谁唱？好听啊！这个音响谁唱的好听？音响谁唱的好听？音响是还可以。我都能唱啊！你唱的是没问题的呀。以前唱的好听，现在不行了。现在也 OK 的，刚才外面听 OK 的。这样带着太好看了。现在客人来的多吗？快点拍两张，哈哈哈！这好，把多全满了，这已经。姐，转头看我一眼。哇，好漂亮！太漂亮！哇，天哪，好漂亮啊！ I coming。Hello， 菲姐。Hello。然后其实我们刚刚所有人唱下来，就是会觉得不带耳返会好一点。我试一下，你可以两边都试一下。我就试带一边看看。所以你要不两边都试一下，你自己决定。可以。哎，你知道一生一世一点一分，曾经我们相知相爱相拥相吻，蝴蝶纷飞即是永恒，未来终有会爱你的人。I'm too busy, I'm too busy, I'm too busy, I'm too busy。 炸 ，OK 吗 ？OK 的。OK， 辛苦了。辛苦了。喂，那现在我们就彩排先走完了啊，技术部门都把那些参数什么都记一下、定一下啊。然后群里的朋友们看一下最终的歌单，我已经发群里面了。别的就没什么了，咱们4点半的时候 stand by 好吧？预计45、50的样子进观众，好吧？辛苦大家。这个等一下是要有一个人驻守在这儿，然后他们会过来吃是吧？对，其实挺简单的，你要不要学一下？可以啊，在这边很好玩的。给他们做一个尝尝，反正今天都免费，先把我们自己人吃爽了，喂饱了先。我们有香草、草莓，还有2合1，要是哪个？让我自己来操作一下，我这2合1，就是蒸网是吧？那这个把手，这个，哎，可以。这怎么说？煎的。我不吃，吃的已经够了。哇！我要在家里搞一个。有这么好吃是吗？那个好吃吧？好吃。Hello， 朵，他家里养了4只狗。狗来了吗？都来了吗？但是他只让我进了1只狗。哪只狗？雪山。李白啊，哦，是不是？超级乖。可能因为见人太多了。对，他还帮我洗狗。但有洗狗真的是有原味
是一个非常艰巨的任务。不然只要狗狗大。还有一只比这更大1.5倍的阿拉斯加，超级乖。李白，你怎么都好白哦？来，谢谢小白。小白，不，他不能吃，不能吃。可以。给他打一个，给他来一口，打一点儿吧，打一口。一口。他不会拉肚子吗？他的狗3只狗全都吃鱼。啊，3条鱼。当猫养呢？拿这个的。这是您的狗啊？对，捡来的。捡来的啊？哦，捡来的。这么好的品，这么漂亮，你确定？他4条狗全是捡的。这么好的狗，上哪儿捡啊？你都在哪儿捡啊？我也去捡几条。对呀，什么好不好吃呀？你去哪捡的？西藏捡的。团长哥来了，给小朋友们来点冰淇淋吧。哎，吃不吃冰淇淋？要什么味道的2位宝宝？对，双拼草莓和。当然不是，你们可以拿桶吃，给你们2位拿桶吃。要什么味？要什么味道？双拼原味和草莓。草莓。你呢？行了，看你的。草莓2个草莓。不可以。爸爸妈妈想吃什么？我要双拼。双拼。来。团长哥要啥？生草。这个的。行。这是新项目是吧？对，就是今天不是有那个音乐派对嘛，然后就准备了一个这种小餐车。来一个。如愿以偿了，本来不让他们吃冰淇淋。对，今天本来不让吃。我说刚刚问吃什么味的时候都不敢吱声。对，所以给他们下了禁止令，不让吃冰淇淋。结果来这儿居然有惊喜。学长，就好你顾着一下。行，交给你了。行，我来。这有凳子，你可以坐。打冰淇淋，我来打冰淇淋。可以打冰淇淋。谁叫？接下来打冰淇淋的活全交给他。我来。好 ，OK。我就守在这儿。然后我们这儿有这个帆布袋，还有浴巾、帽子，都是免费送的，每人可以选1份。哇，谢谢。小朋友们想要什么？盲盒。那这6个你挑一个吧。对，可以啊，现在可以啊。来，这个给你。你要哪一个？你要盲盒吗？我也可以选。可以，当然可以了。我也可以抽一个吗？可以啊，当然。有人要吃冰淇淋吗？他们刚才吃了，来。哥，你看那个前台还有没有盲盒了？你哪一年的？07。我看着很年龄很大。没有，我习惯叫哥。我也是。我去前台拿啥？对，盲盒，你看还有没有？就这个，再端几盒过来。行。我也想要这个。请问一下有什么吃的呀？现在只有冰淇淋，有草莓的、香草的，还有双拼的。爆米花还没有。爆米花现在我看一下啊。爆米花还没好，你看还有不是？好的，我等一会儿再过来。行。好了。啊，好了。好了是吧？我先过去。你看，爆了是吗？没爆。不，你看。啊 ，OK， 可以把这个盖揭开了，就让他把门关上。你对，哎，没错。哇，你已经完全掌握了。来，给你拿杯。感谢。终于成了。是啊。就是刚一开始里面的糖油太多了，给它糊上了。哎，开始了。哎，真不错。生意咋样 ？Hello， 爆米花刚弄好，我刚刚把那些全倒了，可以重新弄了一遍。这个色儿就对了。现在给它倒出来。这是极致糖浆啊！它那一包里面的油和糖多了，我觉得。弟，再拿几包那个。怎么样？有这种副手帮忙的感觉，是不是很爽？太棒了，太爽了！我觉得这包我就不加那个了，只加玉米。油还是要放一点，不然它会炒干。糖你就别加了。我真把它放嘴里。我也没那么不堪吧？你也不是没干过这种事。
哦，这其实还好，2个人顾得过来哈，顾得过来。我叫饼爸饼妈过来吃冰淇淋，或者我给他俩打，哎，最好打2个。饼干吃不了。OK， 给他打了2个超豪华版。你晚上要唱什么歌？是你自己的吗？自己的歌叫啥名字啊？叫兰博基尼。哇，你是哪人啊？重庆。重庆人啊。那你是不是挺早就来北京了？也不是，3年前来的北京，我也没来北京多久，其实。你是怎么想到去那个？怎么想要从事这个行业这个职业？那有点太早了吧？家里人支持吗？不，那个时候是因为跳舞嘛，然后他其实我们公司不用花任何培训费的，所以说那个时候就当一个免费的补习班，然后再到后来就是继续了嘛，就等于一开始是个兴趣。对对对，挺好的。我们那儿大家都是这样的，其实。那你应该还挺适应这种状态的。你说这种吗？其实这种反而不是很适应。我听我朋友说了，说你很不爱说话。我觉得也不是不爱说话吧，是刚开始的时候不爱说话。其实我也是很内向的人。要到后面就是熟了之后我才会是。我是在这个客栈最近这几天，他们觉得我像突然变了一个人。前面就是一直是那种闷着头干事儿干活，然后也不怎么说话的那种。那如果熟起来的话，就会比较开朗。来人了 ，Hello， 有冰激凌和爆米花，爆米花现在只爆了这些出来。这是焦糖的，它可能有点焦。焦糖。对。这个爆米花是已经好了吗？这个颜色看最近吧。要不要？你想尝试一下吗？是一个。这好吃吗？谁想当第一个试吃？啊，不会是我吧？这是不是老胖了？糖油混合物。我不要。我给你铲了一块，你尝尝。要不要冰淇淋？我已经吃2个了。还要吗？不能再吃了吧？冰，你给我挤一小块粉色的呗。好。不要这个是限定款。粉色的。我这一直吃了一点点就行。行，又这么多啊！吃吧也没事。有很多我们。是有很多，但我不能再吃了，我吃3了，你记得。最好吃。怎么样，这爆米花？你自己爆的，你不想尝一下吗？我说实话有点好奇。其实还挺甜的，但是有点焦的感觉，焦糖的感觉。对，因为其实对有点久了。其实别人的用料不一定有你这扎实。对，我觉得开辟了新的物种，不能再加那个了，不能再加糖和油了。之前的被我倒了，之前的有点没法吃了。这是第1锅成。对。很荣幸你成为了我第1名试吃者。希望你下一棒能够。行，我好了的话，欢迎你再来，好吧？对，看我下次来的时候。OK。好，没事儿。我再吃给我的小伙伴吃。好。水都已经发完了，只有点到了。我去那个餐车上面看一下有没有小瓶的。我去吧，一起去吧，一起去吧，我想走走。我们只能是吧。刚刚那对客人说很喜欢看我的桃花坞，我说那你磕我个圣子吗？他说还有这种 CP 啊。不是，你不能逢人就地推他俩的 CP， 靠口口相传可还行。你走的咱俩是挺埋汰的。你很无畏啊！我就没见过正人，你靠我俩有点出息。来，咱问问他俩，2位平常磕 CP 吗？对呀，我们昨天晚上刚磕的。磕谁了？磕谁了？哦，那个。啊，那也对。所以你们磕的是？我看不是我的，我我自己。那有小瓶矿泉水了呢？有有很多。你要多少？
都给我们吧全给。我们吧，你们这儿也不用。放2瓶在这儿。来，快，神志不清，发水喽！怎么有这么水的 CP 啊？两个人离着。神志不清，发水喽！很丢人，这个。自己磕的太带劲了。给姐表演一个，姐，来，姐，我们神志不清，发水了。我们要搞套圈的，还点这个，我帮你呗，整啥？你要整啥？你就帮我把这些抱到那个那边就好了。叶子也帮我拿这个，我们那小锤儿，我们的意见信呢，我的小人儿，泡泡机，手工制作这个杯子。下一个活是什么？没活，朋友们，大家不要找活。下一个活是享受生活，快，都享受生活。下一个活是享受生活。Cool。看好啊，高旭，给你教学一波。呀，胜哥，你的套圈大获成功，都在玩，快，魏姐走，你快点来，我们新的套圈项目来了，哇！只要能套中我们姐姐的手指头，谁就能听我们姐姐给她唱几句歌。姐，你就不定时闪现在这儿，你这对你比她有别的事儿你就去玩，没别的事儿你就过来。我就在这儿。原来你是这样啊！来，姐，你举地点容易砸到你。真的吗？这样容易砸着啊，姐？真假的？真有难度啊！差一点儿。没事，我可以闪的，不要害怕。你想套他？想套他？这样，姿势你也来，你套到姿势，给你来几个梗。哎，怎么还自找？还打呢？哎呦，差一点，在那。点歌，弟弟。什么歌？什么都行，姐。来，我俩二合唱。走，把我的爱伴着你，直到永远。你倒是唱吧，这是。我不会唱。行，朋友们，咱们在那一会儿等客人来就行了。行，我到时候喊各位。等套，我们就等套，好吧？对，等套。外面那个套圈是怎么？就每个人拿那个啥领5个就好了。每个人领5个。不能作弊哦。我来看。每个人5个。没有标准的吗？1人5个，然后站在这个方形的砖上。这比平时公园的套圈。公园的还远。这是那个知胜哥规定的。那我们宽泛一点吧，管他呢，站这儿吧。我来看啊。我们先试一下在这里吧。好。快。哎，还挺难的，真的。这是试的，不算你的那个啥。中不中？我不中啊。算。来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们那个主理人的品牌的浴巾。我请求补一个。可以。没有。哎，我不来这不行，我往后去。被发现喽！在这儿，来，我先监督，1人5个圈，套。他不太大了，我只要是前进，不行，因为我们刚刚就在这套的，快。贼大。那你这样，这是我的底线啊，朋友们。好。这是我的底线啊。谢谢。我上来。你先来。不是你这就比我近喽。哇，没有。再来。他们这是大骗子，这么容易得到，他们你你都认不中。
是只要一只脚蹬，你突破我的，有了，不是，是套中这个。他现在套到二维码，给他，拿着。可以啊，我再补一个。我给大家来一个特别奖品，伸根手指头，谁要能套中它，谁就能拿走我们的大奖。好，来，我可以套手指吗？可以，来。我一个圈，浪费一个圈哦。别再打了啊！我真不懂，我都不看。哎呀，没有缘分。给我一个。志胜哥站中间吧，我们都套他的手。来，套手指，来，我看谁能套中。大家快发起进攻，快发起进攻！哎呀，3、2、1一起吗？哎呀，还一点，还一点。哎。哇！奖励，抱！5秒，1，太厉害了！4、5，太厉害了！来，朋友们，大家是不是有点无聊了？有点想玩游戏了？就你们仨想，我发现了。那你们仨自己玩，我们所有人看你们仨玩游戏。我们可以玩之前那个听歌猜歌名。来，朋友们，听歌了啊！哇，真的，你们像在霸凌我一样，所有人都突然看一下我，像在霸凌我一样。来，我找一个大家都能大合唱的啊！这个歌我相信前奏出来3秒 ，B 我就答出来。真的？再给你们听最后3秒啊！真心英雄。哇，厉害！来，朋友们，咱们一块儿跟着合唱几句吧。我找到这个没唱的人了，外婆，外婆没跟着唱。外婆说不是我年代的歌。找一个外婆年代的歌，咱看谁能听出来，好不好？这个外婆应该听过。来了，快，朋友们！夕阳蝴蝶梦。哇！让我们一起喊一首《秦南景》，外婆，好不好？来，1、2、3，外婆。来吧。这首歌如果有人猜不出来，我会生气的。猜不出来就蓝红的主题曲是不是？对，晴天像雨天。让我们一起喊出这首歌的作者是谁？对，是我哥哥王苏龙。好，这个太好了，这个表现太好了，给你俩。因为我想了想，可能就龙哥不会告我侵权，好不好？这首歌。照顾一下男同志，好吧？逆战啊！答对了，最懂男生的女生。那可别了，可别了。我好好奇你是跟谁玩的密室啊，姐？百思不得其解。我第一次见你，你居然说你跟我玩过。但黄灿灿真是他胆子特别大。咋啦？密室啊？我没去过。没去过吗？我没去过。不是你吗？不是我，是你。不是我姐，你跟谁玩的呀？我这辈子就玩过一次。真假的？跟朋友偶尔。是跟我吗？不是。你是 SNH 对不对？我不是，那是黄婷婷，我这都服了。我不是 SNH，记错了，是不是记错了？他说他跟我玩过密室，说我胆子很大。我说我从未见过他。你不是 SNH 的吗？不是，你从来都没有加入过。我从没加入过。他是演员哦啊，
那就是这SNH 是有一个名字跟我很像，就是黄婷婷，黄婷婷啊，就是婷婷啊，她是 SNH 的。哦，那我记错了，我一直以为你是。不是。你说你们两个名字有叠字，长得又像。看到我的表演，应该也知道我肯定不可能。一看就知道不可能啊，就是这样啊。没有啊，元气满满啊，他们就是主打一个元气满满。 OK， 真的。我说你是 SNH 出来的，为啥会害羞呢？在台上，因为我不是。Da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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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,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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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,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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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, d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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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a.